不是感冒了。PK。哎呀，我真是服了。就是，你在哪天？我在倒数第2天和最后一天。啊？你为什么？我在我来你这儿，来你这儿，你是哪儿？老师坐标。真的一直在流鼻涕。唉。抱歉，这生活，每天自己在家里打游戏，然后也没怎么播，然后呢，最近在。我真的一整天都没有流鼻涕，然后我只要一化妆就开始流鼻涕。31号。但其实我开了。你管我！谢谢大师球，谢谢大师球。谢谢老师的千纸鹤。什么样的一个事情？因为你可能连比赛都不看，你又要问我预测。喂，谢谢小蝴蝶。你不准抢，烦死了，烦死了。就他一直很就是那种很敏感的感觉，就是那种鼻炎之后，就是你摸一下他以后就会特别想打喷嚏，但是你不搞呢，他就会流鼻涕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大家把棒棒糖又送给我了，那我真的要下播了，不然老被你们说，小鼻涕。好，赢了来还愿，好。这个参数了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